核酸结果不归社区管，有检测机构给您录入。现在社区20个人全阳了，咱们小区好几百户也都阳了，包括保洁、保安全阳了。现在整个北京都是这个状况，大家尽量能克服一下。现在咱们有阳转阴的居民，医护人员上门做核酸，现在都拖了2天3天，医护人员都阳了，现在是这么一个状况。我们只能说大家紧急情况就医，直接就去医院。我们能做的目前也就是这些。